传奇8万分，单局淘汰12个，这把全是干货，好好学。这把复活在地图边缘，我教你们怎么打，直接利用绳索赶路。倒计时25秒的时候，可以往对面山头瞄一下，看一下有几个人。可以看到这把就2个人，咱们可以先去河道提前埋伏他们。你们仔细听，来脚步了。听人机的枪声，对面并没有往我们这边靠，可以看到对面是往另一边走的。本来还想蹲一下他们的，结果前面来人了。因为咱们有一把喷子，所以等他们靠近，咱们再打。打完这队不要着急舔包，先去前面加一手。可以看到对面的注意力并不在我们这边，他们后面小山坡还有一个朴仔。打倒之后，他们后面还有一个，先架住，漏了直接打。对面失血了，直接上，直接掐一颗雷。可以看到直接冒烟了，肯定是刚刚那个朴仔打的。打完这队，正门口来人了，应该是被对面看到了，换上燃烧，直接跟对面对枪。因为咱们这个点位是不确定对面是有几个人的，为了防止对面从右边绕过来，咱们得速战速决。打到一枪，直接往右边拉。可以看到对面并没有人拉过来，那么大概率只有他一个人。又来了一队，先让他们打。趁他们不注意，往左边拉。拉过来的时候可以看到对面在救人了，这种时候应该是打完了，轮到我们出手了。一梭子打完，迅速往掩体拉。换好子弹补他几枪。刚拉出去，架好预瞄点。这一队应该是护航队，非常的肥。来到辐射门口，直接看到有人了，不知道你们看到没？放倒一个，直接往前压，掐开雷，听好脚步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这里面竟然可以躲人，下次可以直接把老板藏这里面了。刚到辐射，可以看到这里面还有个人开箱子，本来还想打他一手的，结果不小心掉下来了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前面还有个武器箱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这个点位竟然打不到，那就只能在门口打了。打倒之后，这时候就很简单了，等他队友过去救就行了。你们听，楼下来脚步了，对面已经在救人了，直接一颗雷。你们仔细听，楼下还有一个脚步。敌人就在脸上了。没想到这小伙子带了240发榴弹，真的是把我惊呆了。这小子怕是哭晕在厕所里面了。